联合医院中心院区户外筛检站医师人员忙不停，而5号下午开始，北市府宣布开放7家医疗院所，让100民众可以免费进行 PCR 筛检。 后天开始，你知道吗？是如果你觉得你需要做，就到这7家去。虽然这项规定并没有身份上限制，也没有在急不在急的问题，但北市现在才做，也被外界质疑早已经慢了隔壁的新北市好几拍。毕竟从疫情爆发，新北在5月17号宣布要扩大进行筛检，陆续成立筛检站。除了原先的专责医院之外，随着热区地图成立社区筛检站。 从5月中至今，多达39处反观北市从万华染疫事件至今，共有20家急难救助医院筛检站数量差了一倍。比别人慢的话，至少他还是做了，就慢了一点，其实还是可以接受啊。像新北这样子来讲的话，好像对的，是感觉有慢一些。一般说，民众自费 PCR 价格在5000到7000元不等。以新北市为例，39处的筛检站，18间是医院，需要收费，剩下的21处社区筛检站，除了做快筛，也做 PCR。 通通免费，北市则是7家医院免费，像是市场专案及虎林专案同样免费。所以上网预约的时候，就会控制那个人流了哦。那另外一个经费的问题哦，这个是这样的哦，还是要花钱的哦。我们先暂时用。 再准备金哦，去支援了。根据统计，北农和华南群聚案件截至7月4号，新北帮忙排北筛检人数达到了7500人。北市先前对公费 PCR 筛检算盘打得精，如今开放7家医院扩大公费筛检，努力要揪出社区黑数，挽回民怨声浪。三立新闻潘昭马就本台。